嗨，大家好，这里是带大家探索宇宙的科幻战舰。今天星星接着为大家带来电子梦的第二集《不存在的星球》。故事发生在星际殖民的时代，太空旅游成了这个时代的新时尚。游客们戴着眼镜欣赏瑰丽的天文奇观。男主角诺曼是观光新建的工作人员，他一边给游客们讲解着窗外的天文景象，一边通过增强现实技术为窗外的景色增光添彩。旅程的终点是朋克风满满的太空酒店，高度仿生的美女机器人在门口为游客提供服务。长着亚裔面孔的同事和诺曼聊起了他的女友，渴望上流生活的女友最近计划前往中央星，但是诺曼的调职申请仍然在等待审批。两人聊天之时，街外响起了敲门声，诺曼打开舱门，白发苍苍的老妇人给他似曾相识之感。老人名叫艾玛，已经活了342年。由于双耳失聪，艾玛随身带着一个助理机器人。艾玛这次过来是为了去往自己魂牵梦萦的地球，但是这是一个不可能的目的地，因为地球早已不复存在。同事打算打发艾玛离开，旁边的机器人却开出了2000新币的价码，这个数字相当于诺曼和同事5年的总收入。同事无法抵挡这一诱惑，打算带艾玛前往与地球参数接近的行星，挣下这笔意外之财。诺曼原本不愿伙同同事欺骗艾玛，然而此时女友却打来电话，原来是诺曼的调职申请结果出来了。不出意外，他的第5次调职申请再次遭到拒绝。面对来自女友的压力，诺曼决定铤而走险，接下这趟任务。艾玛在星舰上和诺曼谈起了祖父母的故事。在名叫卡罗莱纳的地方，有一片被瀑布浇灌的天然湖泊，祖父母每年夏天都会跑去湖泊里游泳，享受赤裸相对的感觉。那里便是艾玛此行的目的地。机器人助理告诉诺曼，艾玛的心脏已经不堪重负，她的生命仅剩2个月，这将是艾玛的最后一趟旅程。航行途中，诺曼为艾玛送来热饮，艾玛招呼诺曼坐下，陪他打发无聊的航行时间。艾玛从盒中取出语音翻译器，这将帮助他读懂诺曼的言语。诺曼讲起了自己的出身、自己的工作经历，当然还有自己的女友。他爱着自己的女友，只是两人想要的东西却不太一样。女友一心想着的是去到中央星生活，而他想要的到底是什么，诺曼自己也说不清楚。艾玛的眼神让诺曼有些心悸，他适时地从房间退了出来。驾驶室中，同事打起了小盹，机器人助理去跑到驾驶室弄清了他们此行的目的地。经过一段漫长的航行之后，星舰终于抵达太阳系。此时诺曼却突然心生愧疚，想要告诉艾玛此次航程的真相。同事却提醒诺曼，他们是在为一个垂垂老矣的妇人编织最后一个美梦。控制室想起艾玛的求助信息，诺曼来到艾玛房间，原来是想请她帮忙穿好祖母的裙子。艾玛让机器人助理离开房间，动情地给了诺曼一吻。诺曼也十分配合的没有躲开。艾玛从旁边拿来祖父母的相框，照片上的祖父竟然长得和诺曼一毛一样。诺曼这才发现两人经常会做起同一个梦。惊慌失措的诺曼回到控制室与女友取得了联系，他终于鼓起勇气告诉女友自己并不想去中央星生活，还要求女友在他和中央星之间做出选择。女友想要回避这个话题，诺曼却毅然决然地选择了分手。艾玛来到星舰大厅，发现窗外并不是她熟悉的那个太阳系。就在诺曼和同事难以解释之时，机器人助理却编造了一个谎言，说太阳系的环境已经在60年前的太阳磁暴中产生了剧烈变化。艾玛这才相信了两人的谎言。为了给艾玛带来她想象中的蔚蓝色，同事启动了增强现实技术。此时艾玛却强烈要求星舰降落到地球上面，同事肯定是不同意的。但是诺曼却入戏太深，决定带着艾玛做完这个梦。经过大气层的猛烈颠簸之后，飞船终于成功降落到假地球上面。同事决定在这短暂休整1小时后返程，诺曼却兴致大发，坚持要带着艾玛去星舰外面探险。星球上的能见度十分之低，诺曼带着艾玛艰难前行。同事在星舰上不断催促诺曼回城，他们的氧气存量就要用尽。此时诺曼却说他们找到了一片森林。随着一道白光闪过，诺曼发现自己真的来到了艾玛所说的卡罗莱纳。之前白发苍苍的艾玛变成了年轻漂亮的妙龄女子，两人跳进瀑布下面的湖泊，过上了梦想中的生活。这是一个开放式的结尾，从影片中的场景来看，两人应该是进入了某种意识幻觉。在原著小说中，艾玛和机器人一起踏上了假的地球，最后双双死在了星球上面。影片编剧可能觉得这样的结局过于沉闷，于是将其改写成了一个结局梦幻的爱情故事。也许这就是主创人员给我们编织的美梦吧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了，我是爱你们的星星，要是你点赞关注评论的话，我就陪你去太空旅游观光哦。